ん 你救了我。别误会，你就是个人肉票，我不想让你死得那么快吧。手没事吧？没事。小姐。今天算你走运，什么都不许往外说，知道吗？知道。顾北溪，没想到会用这种方式遇见。 没事，的没有受伤、啊？哎，那个小姐，歹徒已经跑了，不要再追了。我们去看小姨娘吧。好，好，好，好。嗯嗯没事了，没事了。啊，里面的人没事，出个声啊！下去看看。 没人，空着。哎呀，那早知道刚才不那么玩命了去。不对呀，刚才白十七明明和里面的小姨太说话呢。对呀，你说一个活人就这么丢了？小姨太，小姨太，小姨娘，小姨太，小姨娘，小姨娘，小姨太，小姨太，哎，你们去那边找找。小小姨太不见了。 那歹徒和女英雄都不见了，你说他们出现的那么古怪，不会是一伙的吧？别瞎说，小姨娘失踪非同小可，先回家告诉我爹再说吧。奇怪，怎么好端端的一个人突然就不见了？师傅，这下我完蛋了，我完蛋了，我我就是个来凑数的，我不会真成绑架犯了吧？哎呀，别管谁见不见的了，先自保吧，走吧。 小姐，哎，进。小姐，这天儿也太热了。嗯，小姐，咱们喝碗绿豆汤吧。谢谢你，小姐。嗯，您这是又想姑爷了呀？别胡说啊！我这就是闲着无聊，看着玩玩。 给我跳！那南风寨的也是，既然已经跟小姐定了娃娃亲，小姐也年过十八了，按理来说他们也早该迎娶了。现在倒好，一点动静都没有，找打呀，小丫头！ 小姐，这顾寨主的画像和当时劫了咱们那个绑匪好像啊。那个绑匪当时蒙了面呀、啊，怎么会有人看清他的长相啊？咱们是没看清，但是警局有人见过呀。当时您和小姨太被绑了之后，老爷气坏了，现在城里搜得翻天覆地的。